这是我们这次结尾舞的段落。这个是右边，这个是左边。好，我们就开始喽。动作这样子，抱歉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做个 B 自己马上停。抬脚，3、4。好，当你做4的时候嘛，我们动作这样子，从那边绕过去，5、6、7、8，交叉手7、8，脚会这样子，5、6，这个7不要踩了，又要直接往抬脚了，7、8，好，8垫完之后嘛，又会前律动，1、2，可以吗？1、2，侧着就好了，左脚往后踩，3、4，手会这样子，3、3、4，所以1、2、3、3、4，华德心目神，5、6、7、8，交叉脚，右脚前，左脚后，1、2，就是快的，3N、4N、5N、6N、7、8，手帮我架好就好了，不用动，7、8，好，欧妹，1、2、3、4，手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这边刚好右的动起来，所以我们是拍依次拍哦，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我竖拍。好，对，是音乐。